啊，所以你讲咧，吃起来加油就好啊。无啊，你是加简单。无你讲加死咩？加死规个拢偷掉。好啦，好对啊。啊，是要来换来考，直接来考来比较好诶。你用这台跟你换新的啦。来考啦，来考啦。什么意思？那我以这哦，可以旧换新的情况来考。哦，来讲呢，你就是哪单掉单掉，咱来买一台新的较好用。你要真诶。人拢塑胶壳诶。加一台无同。来，我调无够嘛，计偌好偌用诶，你拄啊看，计偌好车咧呢。真诶，你是讲真诶。啊，你看，你讲看卖。啊，你讲安济拢塑胶壳，你讲看卖。塑胶壳知啊。对啊，这是合金诶。塑胶壳知啊。你讲后壁大了是。的确是蛮重。哎。哦对。哦，这40万几块呢？这嘛台湾济啊。拢台湾济啊。系啊。这是疗效金啦，我知啦。啊，这阳春都无大啊。疗效嘛。啊，人你讲人这零件大安尼。嘿。哦啊，家己也共款咯。是。你若讲有用无讲，你看知啦，真搭搭啊。因为伊就是唔知。去买啊，甲伊讲做啊，我甲你共款啦，我无要车衫。啊，伊啥物车品不袂用车，你竟然遮尔好，有啥？哦，你知我品不？来，我请下地。是高啦。高啦，坐站我知啦，坐烟啦。你讲咧？车烟妹妹甲个坐烟啦，名我知。比什么较高呢？你知啊？啊，咱这是咱一般的。所以这高就袂使车就对啊。种袂使，我可能使。哦。你也别像我咧比，莫甲一比较好比。因为毕竟啦，对嘛，新的才是咱在万通尔。你莫讲2万几块比，结果无够。所以讲，若大家比个，佫袂比你嘛。所以讲，有啥物讲，你若讲就是要家己用，10年你用呢？这回人叫我10年啊，10年你用呢？这台我做久。有啊，哪会无？我这做15年就可以啊。啊，所以讲品质的问题啊，啊，搁来平常讲啦，嘛是爱甲保养。你莫讲。我袂晓保养啊。啊，就少点油啊。哦，你莫讲物件买来，咱讲来，咱一4、500万多一点，哎换油啊，咱讲咱这。我袂晓点啊。啊，就是要讲咱做啊。食就好啊，是啊，啊，摕我咱偷啊，比较情况。啊，偷起来用啊，这嘛共款啦。你个家的就是讲无保养，无甲电头，无保养，假死啊。啊，咱车共款，我人家讲哦，你虽然是买新的哦，上届无半年一条长。对啊。你莫。有个人叫我想讲7、8年拢无叮当，我害啊咯，像你安尼啦。7、8年你都无叮当，无饭好食，当嘛死啊！7、8年莫叮当。哦，啊，我是讲说，你不如当买一味食，免较济台啦，买一台像这较用的。啊，你台都好好啊，是较无要紧啊。啊不啦。来啦，我摕你台插电脑，你看你会知讲会速度快倒啊。较无要紧我。哦，这啊不啦，那正车呢？那正车呢？足大声呢哦！这酒通进来来看到我这车，伊讲，我都唔知这个。凶火好不好？哇！速度慢我知道。啊，卖个声就起码你做歹啦。啊，你若听我这种声哦，哎，安拢无声。这台15年，你有卖？无，这新的大呢，新的就是这种声。你看安尼哦。那一台做什么啊？不关键啦。安尼哦，安尼哦。好，你看一下，声了，我要去带你看下。你甲阮讲到这里无见到我。不是，我来你开种，不是我听我要用你看。这种是车，这种车是。车愈车愈好车。你唔知哦？愈加吧。你做啊过用。这种车是愈车愈车，啊，这种车是愈车愈歹车啦。咱这是离合金的，不是台。较窄啦，较窄啦。哦，有啊。这毋才有啥个车机啊？对，本来就这种车啊，柴油车拢会使调有无？啊，大细版嘛使调哦，传统米都拢做哦，你台衫拢无做。对啊。哦，咱这秀这花的大细版，啊，过来柴油车拢有在做呢。哦，啊，过来就是讲说，你若将咱的这个针吼，会使伫中嘛，使伫边啊，因为咱若车薄的时阵，你听车薄的人车，死嘛听车，死啊物件人听车，啊，你若听死啊就加落去。速度上无计，表面2倍。哦，啊声。我是无爱趁钱哦，我若要赚钱，我加整理起来一千块来干样呢。这小看遐诚新吼，我讲伊新物件，你人去看，我讲吼，
我嘛千外你报啦，啊，伊就也卖一台，迄5万，我报了就4万2块，上天。啊，那咱恁家庭拢车落去啊，我唔莫讲安尼。你但你控制车落，你但当车袂落啦。哦，这够啊啦，吼。哦，安尼看有嘛？唔是我臭干。对，我会吃。啊，那你带着钓遐啦？带个钓遐，叮当较慢啦，会夹一夹去啊。讲。他有差，有差。啊买这是抢抢输哦，我若买就无啊。因为讲这种车可以不可求啦，你今天一买去要尖读着了，我把你也抢抢，平常车拢知。啊，无你啊叫卖像这种有刷卡的，我嘛有。我要刷卡。唔是啊，有刷卡的。无啦，什么卡？我嘛要带，我搁摕来看。什么卡啊？唔是刷卡，就是讲说，莫像这种的啦。你当客啊？我当人客啊，当然那个，当然卖啊，你卖这支无？我讲若卖这支吼。有遐讲车线少生意安尼有。飞起来，速度紧啊！啊，伊就是要做些卡，就是要甲你叫穿过吼，伊就卖啊，有无？安尼伊咧走是较平紧啊。伊就免惊讲会走。啊好，啊像人款哦，较简单就是讲咱这 S 型的，安尼。对。安尼。甲即摆这台人款啊？伊这台嘛是安尼。这就是较宽较好穿啊，有无？是共款。啊，位置较宽啊，较下较歹穿啊。哦，安尼就好啊，吼。好。哦，啊，这自动车线安尼尔，工人安尼，你看安尼配合好，交个，安尼落啊，几啊撇，直接几啊，较简单，啊，共款要用，敢若甲地线去摕，有啊，开始车啊，安落啊，吼，甲配合，这你拢知，哦，啊，这着车股啊，讲你知，吼，啊，若无平时拢用是甲打下，吼。来，你这个较窄款。哦，来，好你吃，你讲我骗哦。来，我来用电脑，先互你答。学表演。唔免，看你，啊，你咧车，你讲遐迄讲你咧车，你家干你知好啊歹啊，对。几啊年到车唔知会害去。无先来。唔知害我机啊害去。好，我来，我点了。你想要买一台？这个多少？哎，你是越南吗？你是越南还是印尼？我印尼。印尼啊？我们楼上是印尼，楼上。楼上。照顾阿公还是阿嬷？啊？照顾阿公。好，咱再放落去。你咧教是恁？我来教，啊，车人我来用，我负责车伊负责。你两个袂歹哦，啊，咱一般啦，车出色你要放 A 嘛。系对。吼，啊 A 采有正时嘛，你一般算两凹电路，啊，你算对咱牛仔裤较厚的吼，你放是3点4，上看到4。或者有段的啦，零就是拢袂叮当啦吼。愈来愈大班，吼呢，愈来愈重就对好。啊，一般咱前进嘛，爱后退，足轻的，足轻。吼，啊，我是有哪车是安尼啦，吼，啊，要要车紧的就行啊。哦，啊，要较粗点的。取决于你的打油的等。这油门，啊，咱这种车较好就是啊，它可以定速度。啊，所以有时较贵就是安尼，可以定速。啊，咱这无定速嘛，靠咱卡嘛。吼，伊的电子的开关放搁较好。啊，若要到粗针就较粗就是咁。啊，摕起来了，较粗看有。对。吼，啊，咱叫一个搭配。哦。咱叫一个搭配，咱往上。哎，这大细板。好。哇，这个是。无免技术，所以你莫看安好杂卖，你只要讲做啊，这就是你要车的回应嘛。你若买车这回应，你肯直个倒啊嘛。啊，过来就是讲，咱可能 A 嘛 ，A 就是我只显示 A 的第18。哦，这台车这水的物件，哎，哎，连插板连套都无套啦。哦。我唔是讲有心，我一直歪
我老开看小林，要放踏板，这个用，哎，这点轻高了。对，它这个保护它比较不会，不会。比较不会有灰尘了。对啊，对。